接着喝下了母亲产下的牛奶，瞬间妖风大作，老巫婆一转眼就变成了自己年轻时的样子。就这样，王子和灰姑娘顺利举行了隆重的婚礼，群众们高呼庆喜。而就在此时，一阵剧烈的震动打破了婚礼的进行，一条通天藤蔓出现在了森林中。原来小男孩把神奇的种子种在了地上，而藤蔓的另一端是可怕的巨人。巨人通过藤蔓来到了森林，几人返回森林查看情况，最后还是走散了。而恰好此时王子碰到了面包师的老婆小美，于是便和小美发生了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。3秒钟后，王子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里。就在这时，一只巨人出现，直接将小美吓得掉入了悬崖。很快几人聚到了一起，男人也预测到了老婆的不幸，于是男人责怪小孩把种子种下，小男孩责怪男人用种子骗走了自己的奶牛。而最终罪魁祸首指向了邪恶的女巫。女巫脾气也不好，生气的她化作一滩沼泽自我毁灭了。就在这时，